1月19日，辅警金云龙在日常下村走访时，发现辖区里的一名快递员正和一对业主夫妻发生纠纷，手里竟然还拿着一把菜刀。金云龙赶紧冲了上去。面对疾风吧！关键时刻果断出手控制持刀男子，为辅警金云龙点赞。男子被控制之后呢，支援民警到达现场，将相关人员带回派出所做进一步调查。面对危险，正是有金云龙这样的公安干警，我们才有岁月静好。另外呢，也要提醒大家，凡事不要太冲动，遇到矛盾呢，还是要理性解决，否则做出出格甚至是违法的事情，后悔可就来不及了。